知道吗？当你沉浸在深度睡眠的怀抱中时，喉咙里的肌肉会展现出一种异乎寻常的松弛现象。这种极端的松弛状态，仿佛是一场肌肉的罢工，导致气道悄然变窄，为空气的通行设置了一道无形的关卡。在你每一次呼吸的旅途中，空气不得不艰难地在狭窄的喉咙中寻觅出路。而当你的身体无情地将空气向下挤压时，这股压力如同一股汹涌的暗流，触发了喉咙里那松弛的组织，它们开始颤抖、震动，仿佛在演奏一场无人指挥的音乐会。此时，那熟悉而又独特的鼾声，便如交响乐中的主角嘹亮地登场了。一般情况下，打鼾或许并不会引起太多的困扰，但若是鼾声异常剧烈，它很可能是缺氧这一潜在问题的一个显著信号。你了解了吗？